我喜欢用画笔来记录我们的爱情。他是一名街舞老师，我喜欢他平时跳舞时的感觉。但是在一起时间久了以后，我发现他身边的异性越来越多。本来这张属于我们2个人的画纸多了很多别的女孩，现在这幅画的女主角已经不是我了。他从来没有给过我足够的安全感。看着他们，现在我已经不知道怎么样将本来属于我们2个人的画继续下去。一静一动原本是一个挺好的搭配和组合，但是因为失去了安全感，一段爱情似乎就要搁浅。来，掌声请出这一对，掌声有请。男嘉宾小达24岁，来自吉林，是一名街舞老师；女嘉宾彤彤22岁，同样来自吉林，是一名美术老师。来，有请2位，有请。欢迎2位，怎么认识的？我俩其实是在一次活动上认识的。那时我是身为男模去走秀和竞展，而他是礼仪。那个时候我们聊得比较投缘，然后就这么认识了。那现在谈了多久恋爱了？我俩在一起1年多了吧，中间分开过一段时间。分开多久？分开大概1个月的时间吧。然后后来又和好了，就到现在，那些问题还没有完全解决清楚。我对他的信任也是不像原来那样那么多了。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你对他开始不那么信任了呢？他这个人就是总是跟别的女孩在一块打闹，做有一些过分的动作，还上手。主持人是这样啊，您刚才看到了，我是身为一名街舞老师，有些学生做的不对的地方，你要第一时间给他纠正，对吧？他有些动作做不对的时候，我必须要给他摆正。你那根本就不是摆动作，好不好？他就觉得我是去跟人故意去靠近乎，去亲密，他故意他就这么想。那根本就不是，是他们街舞课下课了，然后他们那边的一个女教师，然后过来找他来闹，他俩聊些有的没的，完了过来他俩就上手，然后那女孩上去就摸了他一把，完了他俩还在那块开玩笑。摸他哪儿了？他没有摸我，没有像你说那样。胸部。胸部。对。其实当时是这样，我教的课程当中有一个环节是需要胸部的运动震动啊。你那根本就不是在做动作。学生他们不知道什么。那不是学生好吗？你总是有理由有借口，你根本就是不在乎。完了，他们有一次就是街舞班下课了，他们那些老师在一块玩游戏，玩那个真心话大冒险。完了，有一个女孩就问他说：“你觉得你跟你现在这个女朋友以后能不能长久的相处下去，能不能结婚呢？”他什么都没说，就摇摇头。你根本就是不在乎我。我跟你说是因为什么？是因为那个时候我发现他有一些幼稚。思想很单一，那个时候咱俩一次架都没吵过，你发现我问你为什么不跟我沟通？我跟你沟通很多回了，我跟你沟通特别多次。再说了，这只是一个游戏而已，你就一听就 OK 了，没有问题了。那我怎么想？你说这话传到我耳朵里，我怎么想呀？你根本就是不在乎，没把我当回事儿。你看主任他总是这样无理取闹。我刚才说他是兼职男模。他就觉得我跟女模特有什么事情？那是我觉得吗？那模特他跟你说什么你不知道吗？那模特就是微信上跟他聊一些有的没的，完了还问他你有没有女朋友？那你怎么说？你怎么回答的呀？我就没有正面去回答他这个问题。那为什么告诉他呢？我不认识的第一个。你不认识，那人家问你，这是很正常的一个问题，你为什么不能回答呢？完了，看人女模特长得挺好看的，还把他那个朋友圈屏蔽了，就不让他看见我俩平时的那些照片什么的。我没有不让他看。首先，我刚才说了，我第一个不认识的，我没有必要去把我自己隐私再告诉人家。不认识的，这个就是问你有没有女朋友，这是很平常的一个问题。他是怎么答的？他说你猜。我从小就有一个习惯，我不认这人，我肯定不会正面去回答他一些问题，包括我自己东西也不会表现给他看。行吧，你们俩不是分开1个多月吗？对。咱们说说这分开这1个多月是为什么分开？他就跟我说冷静，你说的是分手，我根本就不是分手。他跟我说就是冷静10天，这段时间之内我也不找他，也不找我。我说那行，我也是好好想想我自己就身上有什么问题呗。然后他倒好，冷静没几天，我俩有一个就是共同的活动群，他就往上发了照片，是他和另一个女孩拍的婚纱照。那个我说一下这件事怎么回事，因为是影楼一些模特展示，只是个展示而已。那你为什么要随便发呢？你私底下发也不行，而且你为什么非得要跟他去拍呢？他是谁呀？
当时就是他把我的朋友圈屏蔽了，他身边的朋友告诉我的，说你俩是分手了吗？我说没有啊，然后他又给我看了他朋友圈里发了和那个女孩的合照，就意思是他俩已经在一起了。我说那在一起了，那为什么不告诉呢？你要是说分手，那就分手呗，我也不会就是一直缠着你，但是你要跟我说清楚到底是要怎么样，你别这样，就是我很委屈。因为那段时间我也在选择，整个那2个月左右，我整个人是很乱，心里包括思想都是。那时候我刚跟他分开，他的一些错误正好这个女孩能弥补，我俩是一个团队的，总在一起出活动。后来我就发现，就是他的一些东西呢，他没有，但是他那些东西他也没有。其实我也当时在选择期间。那我是不是问你了呀？我说你想清楚了之后你再来找我，因为那天我找他谈了嘛，我说你完了之后你给我一个答复。然后隔了2天他就给我打电话了，是哭着给我打的，就说就是觉得挺对不起我的，想跟我好好在一块儿。因为那个时候我就给他打电话，确实是我觉得还是他比较可以一些，能跟我们在一起生活一些。你做了选择题，你选了他。然后我跟他说的很清楚，说既然咱俩就是和好了之后吧，那这个女孩以后不要再联系了，也不要再出现在咱俩的生活中了。然后他说行，就已经答应的很好了。完了他们俩就有一次就背着我出去接了一个活动，跳的就是那个快闪舞蹈里情侣角色。这个你怎么解释啊？因为这个舞蹈我必须要找一个也是跟我一样会的人来跳。你非得找他？我跟不跟你说以后不能再联系这个人了？那就是工作上的问题。长春只有那女孩会跳这舞吗？那真就是工作上问题。你为什么不告诉我呢？你这就属于欺骗。你就是怕你这种情况产生。除了这个还有什么其他让你过不去的心坎呢？就是有一次我和他身边的朋友看那个女孩拍了一套比较性感的写真照片，然后后来我就发现他加那个女孩微信，问他你是不是不想我了呀？怎么样？为什么拍这个照片？跟你有什么关系呢？毕竟我跟那女孩也有过一段，很多人都看到的话，首先第一个想到就是跟我有关系，毕竟跟我有过一段。那你俩是不是已经分开了？你现在跟谁在一起？那人家我就怕避免这种事情发生，人家你自己想太多了吧你？好，明白了，就是你跟他在恋爱期间，你确实跟其他的女孩在一起，是，那就性质就变了。一开始我们是认为说你跟这个女孩在一起，你还心里面有个其他的女孩，你在做选择，后来发现不是。实际上面是你跟他在恋爱的过程当中，你跟另外一个女孩在一起过一段时间，然后你发现还是他更合适，你又回来找他了。对，都这样了，干嘛不分开还在一起呢？腻乎着。我就觉得毕竟在一起那么久，然后也有好的事情吧。这个酒很重要吗？因为我这个人可能比较感性，有点舍不得，犹豫。对，因为一而再再而三的发生这么多事儿，他总是嘴上说以后我不会再这样了，然后每次又下一次又再让我伤心。好吧，你们看看应该怎么办吧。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我先想问一下女孩，你刚刚回答赵老师的话是说，因为我们在一起那么久了，所以我想还跟他在一起，或者我不清楚要不要分开。除了酒以外，他还有什么地方在吸引你？有，我觉得他比别的男孩都细心。就有一次我过生日的时候，他给我做了一本相册，把我俩从最开始在一起相识那些经历全都是写在里面。当时我看就觉得挺感动的。对，你觉得他还有好处是比较浪漫。除了这个以外，还有什么是想让你跟他在一起的？我平时比如说生病了或者是怎么样，他都会马上第一时间跑到我家看我怎么样了，让我觉得挺感动的。但是在感动，你也跟他有那么多矛盾，而且这些矛盾是你们两个对于异性的交往原则的问题的矛盾。我们常常在说婚姻当中或者恋爱当中发生矛盾，都是因为每个人对于跟外面的朋友交往的关系的定位是不同的。比如说，如果我单独在开车的时候，副驾能不能坐其他异性，可以坐或者不可以坐，两个人会因为这个发生矛盾。跟异性说话的哪些词语是不可以用的，哪些词语用了就是暧昧，这个是有两个人不同的区别。所以我觉得你们两个对于很多在异性交往的这种关系定位，你跟他是完全不一样的。你有很强烈的一个原则，比如说不可以跟异性有身体的接触，不可以跟一些有暧昧的异性发生其他的工作接触。如果这些你们两个都会发生矛盾的话，有可能未来1年、2年、3年，你们还会因为此而发生矛盾。因为到现在为止，到现场为止，你的男朋友他没有一句对你的原则或者你的边界他有过认同。
爱情的最开始可能是因为有过很多的吸引，外貌的吸引，感受的吸引，但是爱情到最后如果真的想要走到开花结果的话，必须两个人在很多大事情上面原则一定要一样，不一样很容易就会结了再离。我觉得你们之所以出现这个情况啊，他没有想清楚，你也没有想明白，你为什么不离开他？你说他浪漫、细心，但是这些都可以不光用在你身上啊，他对别的女孩一定也会浪漫，也会细心，对不对？什么才只能搁在你身上？那就是他的心就在你这儿，说白就是2个字儿：专一。只有专一的男人才能给你未来。不管你现在你们谈了多少恋爱，多长时间了，但是真正长久的是未来，而能够保证未来这个人还在你身边的，就是他的心在你这儿。想清楚这一点，你再去看看你现在所谓这男朋友的举动吧，把你屏蔽了，并且已经发生了出轨的事实，在工作当中跟别的女孩暧昧，种种表现，这个男人不是你想要的那个男人。只有一个真正的爱你的，能够做到对你专一的男人，才是你能够跟他走在一起走长久的人，而他恰恰不是。相反，你不仅没有想清楚，而且你很被动，因为所有的话语权都在他身上，说分手的是他，冷静的是他，说在一起的还是他，你都是可以。所以女孩啊，第一想清楚想明白自己应该找一什么样的男人去谈恋爱，另外不管跟什么样的男人谈恋爱，一定要做到自己有足够的独立性，有原则，不能一退再退。男孩一直在选择，对不对啊？并且你现在可能还在选择，因为很清楚你对于这个女朋友的评价是她比较可以。没有任何一个真正爱这个女人的男人能说出自己的爱人只是比较可以，不是最好，不是唯一，是还可以。你根本不爱她呀，不要找那么多借口了。她既然不是最好，那你就去找你的最好，别耽误我们这个女孩，好吗？时常在我录制的节目当中出现一种尴尬的场面，就是当有某一个选手或者是某一个嘉宾是异性的时候，当他想要我给他一个拥抱作为鼓励的时候，我总是拒绝。因为我的原则是，除了那些身体有残疾需要鼓励的选手或者是同性之外，我基本上是不给拥抱。但是这样的场面时常会非常的尴尬。后来我回家的时候，我跟我老婆说这事儿，我老婆说也没什么，你就抱一下呗。但是我始终还是过不了自己这道关。当我们要求对方以信任的心给自己自由的时候，我们自己也要以一种自觉的心，不要去滥用这种字眼。而你恰恰是没有资格提出让对方给你信任的那个人，因为你不自觉。你们两人万万不可以在一起，因为你们现在之所以还在这个台上纠缠，不是因为彼此还爱着对方，你们只是想证明一个，就是我是对的。在生活当中，我们经常会听到有一种人会这样说，当你想要放弃一份工作的时候，你舍不得放弃，你说我毕竟做了这么多年了。当你想要放弃一段感情的时候，很多人也会像你这么说，毕竟谈了这么久。明明知道已经是损失，你却还要去追加成本，叫做沉没成本效应。就你已经知道这事儿是错的，我已经知道我们是不适合的，但我们毕竟谈了这么久，我为了这个失去的成本，我还要再去追加成本，以证明我是对的，因为我不敢放弃，我心里很痛。而往往容易犯这种错误的人，恰恰是有两个特征，要么自卑，要么自大。你就是自卑，他就是自大。自大的人往往觉得我都是对的，所以我找来找去，换来换去，我依然觉得你适合，所以你回来。而自卑的人往往也要证明自己是对的，我没有走弯路，既然我已经付出了这么多，我忍受了这么多，我不甘呐，所以我还要继续下去。你们俩想想，是不是我说的这个道理？如果真的彼此不是相爱了，而只是想要证明自己是对的，自己没有走弯路，只是觉得自己有些不甘心，我付出了这么长时间，我比来比去他还是最好，我们继续这样彼此折磨下去，那就相反，早点结束过好。其实你自己心里很清楚，即便他回头，你依然对他是不放心的，你放不下这道坎儿，
你干嘛要折磨自己呢？人生真正的幸福是坚持了应该坚持的，放弃了应该放弃的。什么是应该放弃的？就是你们今天需要考虑，就这个。爱情和婚姻真的不一样。有人开玩笑说，恋爱，练习着去爱。其实这个过程本来就是人生的一部分，所以在一起有太多的理由，不在一起也有太多的理由。结果这件事情是你们自己来掌握的。下面的时间属于你们自己，一起进入黄金60秒。我觉得这么长时间咱俩在一起走过这些路不容易。我听清楚你跟我说那些话，包括各位老师所说的一些东西，确实是我做错了，但是我真的是还是想继续跟你走下去。你还记得那个时候我过生日，你送给我的这幅画，我真把它洗成小照片放在钱包里边，我还是想跟你继续走下去。我觉得或许咱们俩分开一段时间，都好好想清楚了，比较好吧。其实我不想分开，你说那些我都能改，我真是希望跟你继续走下去。在一起就好好在一起，别说什么冷静。有些人是经不住分离的考验的。姑娘，自己想清楚。谢谢两位，请回。看了一段纠葛了1年多的这个爱情，女生一直心里是没有安全感的。来，请关门。但是我们发现最后的时候，当男生拿出了那张照片的时候，女生是动容的。其实在情感之中的人，往往这种东西是最有杀伤力的。接下来我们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是什么。请开门。要保湿伊贝诗，伊贝诗弹润保湿水提醒您，精彩节目马上回来。接下来我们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是什么。请开门。Forever love, forever love， 我只想用我这一辈子去爱你。还能作的时候，就还能在一起。来，有请我们的小话筒，有请。好像你是有台词的是吧？要保湿伊贝诗啊，要保湿伊贝诗，你看。好了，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吧。各位请见证。我觉得不管怎么样，老师包括主持人还有你说的是对的，我该马上改正我的错误，一心一意好好跟你在一起。我希望我们能走得要长远长久，好吗？能给这姑娘安全感吗？能稍微的信任她一下，让她有点自信的去改错误吗？能。祝你们幸福，谢谢你们。